前面有点金币，哎，看我摆头，哎，没踩到了2金币，哎，再摆头，真不错。滑步，哎，不行，不能下去，哎，我操，吓死我了。OK 呀，这里是锅底，最近也是没啥可更的，只更蛋仔了，好吧？但是呢，我最近又想着更新点身法。你看我这街舞机器人也是很牛逼的，好吧？真特喵帅气！不对，错了，是帅气。那废话不多说，直接开跑。前面有一排金币，哎，摆头，我，这可是纯属意外。再来，开跑。对，就是这样，哎，就是这种感觉，滑步，哎，捡到金币，再来滑步，哎，没踩到金币，我，2个滑步，看我一个卡脚，直接下来好吧，我一个汤圆，我操，滑板更帅气好吧，哎，怎么捡了2个金币？哎，看我狗洞，真不错。前面也是有移动的火车，哎，看我，再看我，还好我滑步牛逼，我操！我操！不是你为什么要错过火车？我可是在奈何桥上苦苦哀求了几千年，不是他们让你那个大过去的。